每天一个健康小知识。大家好，我是君君。咳嗽是每个人都会出现的情况，有的是因为感冒，有的是因为长期吸烟，有的是因为喉咙、气管等问题。经常性咳嗽如果不加重视并调理，可能会给肺部带来伤害，还让人胸闷、咽痒、喘气等十分痛苦。今天教给大家一个拍打的方法，通肺经，缓解咳嗽问题。首先伸出我们的右手，掌心朝上，然后用左手拍打右臂的上侧20下，下侧20下，手肘中间20下。拍打完之后，换另一只手，也是用左手去拍打右手手肘上中下各20下，刺激到尺泽穴、曲泽穴、列缺穴、内关穴、神门穴等。然后用两手拍打我们的小腿后侧，也是20下，两条腿都要拍打，刺激到委中穴、承山穴等。再沿着膝盖周围用手掌顺时针和逆时针进行搓揉，刺激血海穴、内外膝眼等。最后再拍打大腿两侧，刺激风市穴、承浮穴等。身体的各个脏腑经络都是互相影响的，肺经的问题不能简单的仅仅从肺经着手，还需要关注脾胃、肝胆等，从多个方面着手，才能收到更好的效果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